就在李云霄化雷的瞬间，穆家四人同时出手，化作一道巨大的盾光，顺着李云霄离去的方向飞逃。你们也想走？死！景七目光一寒，身躯一闪就追了上去。尸煞宗的诸多强者也是回过神来，都是面带冷色和怒色飞速冲来，所有仇恨和愤怒在这一刻爆发，都打算拿这四人泄愤。就连穆玉荣也跟在一群尸煞宗冲杀，彻底没有了意识。穆家几人早有准备，都是瞬间出手。穆征的身躯不断的分解，直接拆出一具八丈高的傀儡，持剑立在长空阻挡追兵。穆一通的开山天钉损失后，竟也飞出两具矮小的傀儡，各自拿着铜锤分立左右。穆文昌撒手一挥，一片刀光剑网浮现，密密麻麻的横在天空上，化作一片刀剑之阵。穆一军更是抛出一片金光点点，撒豆成兵，数百的傀儡出现，排列成阵。四人知道这是生死关头，生平的手段尽数施展出来，打出几道绝印，让大量傀儡冲上去后，自己则是化作流光拼命飞逃。该死！景七一下被撒豆成兵的傀儡围住，面色阴寒，左拳右掌，每一招都轰碎一片。其余尸煞宗人很快冲了过来，形成一边倒的局势，将傀儡尽数粉碎。但是也耽误了时间，让穆家四人顿出了眼界所见。景七勃然大怒，身影一闪，便在海上飞驰，独自一人追了上去。尸煞宗之人面面相觑，不知道如何是好，追的话早就没有了踪影，大海之宽广，以他们的实力根本没可能追上。而此刻不动归零也沉入了海底，海面漂浮着大量的尸块和残肢，最为醒目显眼的便是那两半海魔猴的身躯在海面上沉浮不定。让尸煞宗人心有余悸的是，那一剑劈出的裂缝此刻还横在海面上，没有任何消减。这一战让原本一向自傲的尸煞宗心中蒙上了一层阴影，之前对称霸大陆十足自信的内心也开始出现了裂缝。还没踏上天武大陆呢，随便出现一个名不见经传的小子，就将他们搅得天翻地覆。一名尸煞宗的长老吞咽了一下口水，收拾一下吧，所有尸骸都带回去，这海魔猴还能拼接起来，只是威力必然大不如前了。龙元武三人听得一阵毛骨悚然，看着那两半猴尸和漂浮着到处的死尸，心想难怪尸煞宗如此强大，一名武者死了还能完全利用，等于没死，这宗门的战力等于只增不减。三位大人，贪食蛇也已经没了，不如就先住在不动归林吧。那名长老过来望着龙元武三人说道。三人内心一阵发毛，只觉得尸煞宗太过可怕了，急忙说道，我三人还有要事，暂不打搅诸位了，等事情办妥之后再来一聚。什么？就要走？那长老的脸孔沉了下来，寒声说道，三位是看不起我尸煞宗了，就连一杯薄茶都不肯赏脸？三个人吓了一跳，顿时感到几股强大的气息压了过来，诸多不善的目光全都望过来。尸煞宗这次遭劫可说完全是这三人引起的，大伙虽然心中极度不快，但碍于面子还是和睦相待，现在眼见要翻脸了，顿时怒火中烧，全部围拢了过来。龙元武两颊尽是冷汗流下，忙说道，哪里的话，长老误会我等了，既然如此，那我三人就暂且留下，多有打搅了。那长老冷哼了一声，脸色这才好看了一点。不打搅，
大伙儿都是天盟成员，互相帮助是应该的。三人的脸色比苦瓜还要难看，知道上了贼船，怕是很难再下去了。李云霄离开后，便化作一道流光，往深幽水镜而去。飞驰了半个时辰，感到原力彻底不支了，这才让苏联一出来，放出九阶战舰凌空渡海。一路风平浪静，数日后终于抵达深幽水镜之地。李云霄取出无情钟来，一路上他都在和袁高寒研究此物，已经摸索得七七八八了。此钟内部被铭刻了强悍的空间阵纹，纹路古老不可辨识，即便是他二人都大费周折才认出少许，可见此钟年岁久远，来历不凡。不仅如此，其内储存了100多个永久空间坐标，不少根本就不存在于天地。他们仔细琢磨之下，选出了6个最为可能的坐标。此中的许多坐标根本就不存在，应该是那些空间跟极北小冰天一样，早已湮灭在天武界了。这钟太古老了，也不知道传送的时候会不会失效。袁高寒露出担忧的神色来。李云霄道，那深幽水镜可是无情宗人的放逐之地，多半还是有用的，我就怕传送至已经消失的虚无里，那就麻烦大了。所幸的是诺亚之舟在我们手中，即便大费周章也多半是能够回来的。两个人商定了一阵，便制定了数种方案，开始实施起来。突然，李云霄心中一动，目光朝远处凝望过去，嘿嘿笑道：“不用瞎摸石头过河了。”远处一道光芒在海面上飞驰，起伏不定，还不时地坠入海里。袁高寒也看见了，惊道：“木筝！”从那远处飞奔而来的正是木筝，脸色苍白如纸，有种油尽灯枯之感。云少，救我！木筝看见九阶战舰，也同时望见了舰中之人，大喜地狂呼起来。不待李云霄回应，他提起最后一口气，猛地冲天而起，一下子飞落战舰上，直接躺在地上，大口地喘息起来。李云霄顺着眼前的方向望去，神识所及之处，除了木筝之外再无他人，不由惊道：“另外几位长老呢？”木筝浑身是水，脸上没有一丝血色，喘息道：“文昌多半死了，一通和一军走散了。”哦，木文昌长老死了吗？李云霄叹息道：“这把黑刀我本还想还给他呢，谁知眨眼间就物是人非，只能留着我自己用了。”他手中黑芒一闪，那柄巨大的黑月战刀一闪而没。袁高寒笑道：“让我猜猜，一定是景琦追你四人，穆文昌挺身而出，以死战替你们争取了时间逃跑，而你们为了增加活命的机会，于是分成了3个方向逃，对也不对？”穆征休息了一阵，这才点头道：“正是如此，文昌跑得慢，被景琦给追上了，并且身中对方的大灭绝五毒，已是必死之身。”他眼里还是一阵后怕，景琦的实力太恐怖了。李云霄暗想，这穆家之人虽有些天性凉薄，人情冷淡，但办事效率倒是极高的。若非如此，换作一些婆婆妈妈的人，怕是一个人都逃不出来。袁高寒笑道：“大人不用怕，既然上了我们的船，我们自不会束手旁观了。景琦实力恐怖，这里还有一位更恐怖的呢。”穆征不由得浑身一颤，惊惧地望着李云霄，想起那惊天动地的一剑，怕是自己此生难忘了。
而不久前自己还和此人动手，更是集结另外四人围攻，若非对方急着赶路救人的话，怕是自己五人早就葬身海底了。之前多有得罪，海王云少切莫见怪，想我二人在那两界山玄武星宫内。木真立即诚恳地道歉起来，并且开始念叨过去联手御敌之事。李云霄一阵无语，挥手打断道：“停停停，木真大人所言之事我都明白，你我曾经同生共死，友谊深远，放心吧，你上了此船我定会保你安全，但若是大人他日还有异心，本少见下便不留人了。”“不会不会不会，一定不会了。”木征急忙保证道，内心终于松了口气，暗想总算是捡回了一条命了，有他的保护，就算是景七追了过来也不怕。李云霄说道：“那便好，我正好有些事情想劳烦大人呢。”木征道：“是深幽水镜之事吧？”“放心，只要有吴青忠在，此事包在我身上。”李云霄道：“深幽水镜是其一，还有一事不明，想请教大人，那天盟到底是怎么的一个组织？”木征浑身一颤，惊道：“你怎么知道天盟的？”但转念一想，自己都曾提及，李云霄多半也是听到了不少风声，不知道才怪呢。他悠悠地叹道：“哎，既然云少问起，我自是知无不言。那天盟其实就是一些隐士世家的结盟，目的是为了称霸大陆，占据各种灵山大川资源。近年来海外资源枯竭的厉害，许多隐士宗门早已蠢蠢欲动了。”袁高寒怒道：“笑话，四海的资源无穷无尽，何来枯竭之说？仅这片海域附近就能够比拟一些强大宗门的府邸了，我看野心并起，想要称霸大陆才是真的吧。”木征脸上一红：“其中的详情我也不知道，大概就是这么一个组织吧。”袁高寒道：“那天盟都有哪些成员？你们穆家也是其一吧？穆家相比尸煞宗如何？”穆征说道：“天盟此时共有17派结盟，我穆家、尸煞宗还有无情宗、无相宗、归家都是其一。至于实力比较，哼，尸煞宗虽强，但怎能和我穆家相提并论？”李云霄知道他们有自大的毛病，也懒得挖苦讽刺。以他看来，穆家多半和尸煞宗差不多，否则若是差距过大的话，景七也不敢肆无忌惮地要杀他们几人。